今天教大家用土豆做一道又酥又脆的笑脸薯饼，家里要是一个孩子，一个土豆就够，切成厚片，放入蒸锅，上气蒸12分钟，然后用擀面杖压成泥，加入盐和胡椒粉调味，再来一大勺玉米淀粉，揉成不沾手的面团，再用擀面杖擀成筷子厚的大饼，找一个不用的油桶盖，用力压到底，做成小饼，再用筷子点上两个眼睛，用勺子做成笑脸，为了你家孩子心情降水的时候也得惦记他吃没吃饱，是不？做好以后用刀或者刮板刮下来，放入盘中备用，油温烧到5成热，调中火，咱们就一片一片下锅炸，一次全部下完，炸到金黄酥脆，捞出来装盘就行了，再配上点番茄沙司。老弟主页分享了200多道美食了，如果哪道是你喜欢的，麻烦给老弟点个双击，有不懂的给老弟发消息，老弟看到了马上回复你，感谢支持。